走进中国海南省一家免税商店，购物排队结账人潮不断。这是 COVID-19 疫情解封后迎来的第一个春节长假，中国全境游客暴增。中国商务部表示，长假前五天，海南省境内12家免税店的销售额为16.85亿元人民币，约台币75亿元，比去年同期增加了20%左右，显示中国当局在长假前发放的消费券拉抬消费效果明显。政府那个也有发放一个消费券啊，只要购买4件以上就可以享受7.8折以上这样子一个优惠，对于我们来说就非常有吸引力。在国内休闲旅游方面，游客比一年前增加了20%以上。初步统计，旅游收入折合台币约1.6兆，电影票房收入为台币300亿元，位居全球单一市场票房榜首。春节消费市场重现了生机活力、供需两旺的局面，内生动力，这也为2023年消费市场的恢复奠定了开门红的市场基础。中国去年因为风控冲击，全年 GDP 增长仅为3%，远低于5.5%的目标值。总理李克强也为此要求针对需求不足的矛盾之处，促进消费复苏力道，使之成为推升经济的主要动力。中央社综合报道。